顶姐妹早晨，再次欢迎大家翻到嚟我哋今日呢个清晨听主话嘅时间。咁我哋今日呢个66天学习主的话就已经嚟到呢个第51日。咁我哋今日读嘅经文就系呢个提摩太后书。咁即系会呼应翻，即系我哋寻日讲到，即系保罗系写信系俾提摩太啦。咁呢封系即系提摩太后书，亦都系即系保罗即系写俾提摩太，即系之后嘅一封信。咁呢封同樣都係由保羅寫成嘅書信，係喺佢獄中，即係仍然係向即係喺以弗所教會服侍嘅提摩太寫嘅信啦。咁即係佢係即係叫呢個提摩太咧，係要係去翻去呢個喺獄中嘅保羅，係去探望佢啦。咁縱使呢個保羅咧係為主嘅緣故係傳福音啦，而讓佢成為呢個階下囚，但係我哋睇到即係保羅雖然喺呢個咁嘅光景。佢系仍然即系喺书信入边系去鼓励提摩太啦。咁特别呢度提摩太后书2:11-13就讲到话有可信的话说，我们若与基督同死，他必与他同活；而我们若能忍耐，也必和他一同作王。我们若不认他，他也不必认我们。他也必不认我们。纵使我们纵然失信，他仍是可信的。因为他不能背负自己。咁我今日咧，我就拣咗首诗歌，就叫做《主信神无变》啦，系真系呼应翻我哋今日嘅即系其中一个可以真系学到嘅信息，就系即系神其实系系仍然系可信嘅，即系纵使我哋系落喺一个点嘅光景入边，咁我哋就唱呢首诗歌一次。主信神无变，在每天清晨，主爱已彰显。慈爱主信神无变，没有分阴晴，主爱黎面，爱无到达主跟前。看无救主人牵，困苦压迫忧心挂念，神爱眷别不停断，神爱眷中不改变。主信神无变，日影西斜，主爱更温暖。慈爱主信神无变，没有分冬暖，主爱复眷，爱无到达主跟前。渴慕救主人牵，困苦压迫忧心挂念，神爱眷别不停断，神爱眷中不改变，爱慕到达主跟前。渴慕救主人牵，困苦压迫忧心挂念，神爱眷别不停断，神爱眷中不改变。好，唱诗嘅时间到呢度，将时间交俾灵牧师。大家平安我哋今日睇提摩太后书。咁提摩太后书咧，众所周知系保罗写嘅最后一卷书。咁喺佢呢度咧，就系、是、可以话亦系佢自己人生嘅回顾同埋终结点。所以咧，呢一个书信咧。入面有很多值得我們回味的地方，
咁我哋知道提摩太后书咧，系亦反映咗当时基督教系一步一步系进入困难，系特别系一开始佢就系提醒提摩太要记得要靠主，要有信心，而且记得佢呢个信仰咧系自细系佢就已经系信靠主嘅。咁然后咧亦系。特別係提到咧，喺二章到四章嗰度咧，係點樣嘅？係持守真道，同埋咧要面對當時教會中所受到嘅各樣嘅壓力。由四章嗰度咧一路到結尾咧，咁基本上我哋睇到保羅最後嘅境況，佢好似可能係上訴係失敗，咁咧就係被。他知道自己是會判死刑，咁同埋咧，佢知道可能係喺啊好快咧，佢可能都會被執行死刑。嗰陣時同今時今日唔一樣啦。而家美國你要執行一個死刑，來來回好多上訴啊，成咁嗰陣時啲人冇咁多顧慮，咁咧所以就佢叫提摩太咧快啲嚟睇佢。係，即係嗰個，因為佢咧開始咧係面對冬天啦。即係嗰個冬天咧，好多時候咧有兩樣嘢。第一咧就天氣變得寒冷，咁咧就喺海上咧，嗰陣時如果要喺啊以弗所去到係啊羅馬咁遠嘅地方咧，啲人都係行海路噶。咁咧喺海上咧就係、是、行船咧，冬天就會好唔穩陣。咁而且咧，另外咧就係嗰陣時咧係為咗係節省糧食，咁咧所以好多時候咧，無論喺中國或者喺古代羅馬咧，都好多時候會喺秋天嘅時候咧，就冬天嚟到之前咧，就將死囚咧就處決。所以咧就係即係有一個好出名嘅。一句說話，他跟提摩太說，是冬天之前呢，就要快點來到，come before winter。好像很多有名的聖經學者都以這句說話呢，是寫過書，是這樣。所以我們基本上呢，就是也看到保羅的一生畫上句點，他呢，就是完全的將他自己來到交託，是無怨無悔這樣。是看回他自己所為主辛勞的一生，即一個所以這封信呢是很多令人感動的地方。然後呢就是看到其實保羅一開始就提到提摩太他的是小的時候怎樣的，是藉著家庭的影響成為一個基督徒。他說，我感謝神，就是我接續祖先用清潔的良心所侍奉的神，祈禱的時候不住的想念你，紀念你的眼淚，晝夜切切的想要見你，好叫我滿心快樂。想到你心裡無畏之信，這信是在你外祖母，其實那字應該讀無畏，这信是你先在你外祖母罗尔和你母亲有尼基心里的，我深信也在你心里。即是一个提摩太原来已经是第三代的基督徒了，他的祖母是罗尔和母亲有尼基都 是基督徒，所以是我们看到福音是怎样在家里面一代一代的传扬下去。其实这个也是最有效的方式。其实今晚我要在 WANA LIT 那个 award 的细路和家长讲说话，很短信息，但我就想到其实这里就是给我们看到信仰要在家开始，是信仰要一代一代的传扬下去。我自己想回，其實現在到老了，才開始就想回小時候，其實父母給我在信仰上很多的栽培都很有意義，
甚至細個嗰陣時候，即係嗰個係喺屋企聽媽媽唱嘅詩歌，都會喺心中係留低咗好深刻嘅印象。你不要以給我們的主作見證為恥，也不要以我這主被囚的為恥，總要按神的能力與我同為福音同受苦難。呢度係比較係聽落去係唔係咁吸引人，但係呢亦係一個事實。其實神救贖我哋，但係呢亦係要我哋呢呼召我哋為福音嚟到付出。因為神救了我們，以聖召召我們，不是按著我們的行為，乃是按著他的旨意和恩典。這恩典是萬古以先在基督耶穌裏賜給我們的，但如今藉著我們救主耶穌基督的顯現才表明出來了。他已經把死廢去，這個講耶穌把死廢去，藉著福音將不能壞的生命彰顯出來。咁我作者福音奉派作传道的，作使徒，作师傅，为这缘故，我也受这些苦难。喺第二次世界大战入边，喺德国抵抗希特勒，系因此为主殉道嘅潘可法，即系邦可法牧师曾经讲过话：当神呼召一个人，其實神是呼召他來到為他而死。所以這個雖然這句說話我們今時今日在美國呢並不流行，覺得呢今天很多時候美國很多人信耶穌呢完全是覺得是即是一個我得福氣得即是一個益處樣即是一個，但是便亦讓我們看到呢神亦呼召一些人呢是来到为他是受苦，为他来到付出啊，为这缘故我也受这些苦难。他知道甚至他的苦难呢不是只是单单因为当时的政府或者是一些的恶人加给他的，其实他的苦难呢在神的完全的计划当中呢是有意义的，即是那个是甚至他为主殉道都会是留下是一些的是长远有意义的效果。然而我不以为耻，因为知道我所信的是谁，也深信他能保存我所交付他的直到那日。这句话呢，我知道我信的主是怎样的主，我深信他是爱我，所以呢是我已经信靠将我自己完全交托给主了。所以我深信呢有一日我会是可以是无羞愧地站在主的面前，是来到是得他的称赞，是永远与他在一起。所以这个是一个使徒保罗在面对人生最大的苦难甚至生命的威胁的时候，他一个很坚强的信心。但这句说话呢也是鼓励了人，是很感人，是有人将它写了成为一首很熟悉的诗歌，可以大家看一看。Thank you.
面对困难、生命的威胁，保罗那一种的信心，仍然的今天藉着诗歌都是鼓励我们。接下来他讲到他在提摩太后书四章那里讲到他当时那种的凄凉的处境，但他并没有为自己而感到怜恤或者是自怜，他反而呢他有信心，知道呢是虽然人会离弃他，人会是不可靠，但是呢他相信主是会是可靠的。所以他说，我初次申诉，没有人前来帮助，竟都离弃我，但愿这罪不归于他们。他是我们知道他是去到罗马，是向当时的君王该撒来到上诉，这个是罗马公民的特有权力，因为他一直被犹太人是控告，被犹太人追打迫害，因为他传扬耶稣是基督，所以他就是提出上诉。但是呢当他去到罗马等了起码两年之后呢，整个情况呢是改变了。圣经学者在这一方面呢是有不同的看法。有些人说呢，罗马呢，他去到罗马之后呢，上诉第一次呢说是即有一个是成功的，然后呢他曾经呢是即有一个重获自由，并且呢是去到周围呢，甚至去到是西班牙呢全广福音，所以呢是有一个这样的讲法。然后呢后来呢又再次呢，当尼禄王逼迫基督徒的时候呢，他是被捉，然后呢押解去到罗马，那次呢就是这里所讲的申诉。然后呢是那次呢，因为当时尼禄王已经定义呢是要将是罗马城大火的责任呢是嫁祸推给基督徒，所以呢当时他就不得到一个公平的判断，他呢就是被判死刑，这个是一种的看法。有一种的看法就是他呢是在罗马城，因为我们在《使徒行传》里面最后一句那里知道他住了在罗马住了两年，那么说他呢是初次呢受申诉，但是呢当时已经呢是开始逼迫基督徒，所以呢就他呢就是没有人来帮助他，并且呢是被人离弃。那么呢无论如何，但现在他面对生命的威胁，面对是人生要结束了，唯有主站在我旁边，加给我力量，使福音被我尽都传明，叫外邦人听见，我也从狮子口里被救出来。他说是那一次呢，虽然是他是没有是成功，但是呢起码他看到的不是说他自己是那个官司的赢和输，他看到的那个是他是一个传福音的机会，正如他用每一个传福音的机会是来到宣讲他的信仰。所以呢他说唯有福音被我尽都传明，叫外邦人都听见，咁然后咧，佢亦从狮子口里被救出啦。呢、这个咧，有人就话唔一定系话指罗马斗兽场里边嘅狮子，亦有可能咧系讲话咧系嗰啲逼迫佢嘅人。咁然后咧，主必救我脱离猪般的凶恶，也必救我进他的天国。呢、这个就系同啱啱所讲嘅嗰度第一章里边所讲话，我知道我所信的是谁，也深信。即有一个他必能保守我所交付他的尽，直到那日，这个是互相回应的。那么神会救凶恶，是救我们进入他的天国。那所以呢他最后呢就感恩，对一生呢他经历来到感恩，愿荣耀归给他，直到永永远远。阿们。一个面对死刑，面对不公平的对待，被是很多人离弃的一个福音使者，他看到人生最后呢，他不是一种的愤怒，不是一种的申诉，而是说呢他仍然的是向神感恩。并且呢他在这里呢他讲的说话中呢有一句很重要的，就是呢我们是没有这一句说话呢，我们可能
即係有個聖經嘅了解就唔完全，就係爭啲。其實人哋諗下提摩太後書，如果佢冇提到呢句説話咧，我哋就冇今日即係有一個對聖經咁完備嘅了解。因為點解咧？佢就特別提醒提摩太，並且知道你是從小明白聖經，即係聖經使你因信基督耶穌有得救的智慧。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叫屬神的人得以完全，預備行各樣的善事。這一句說話呢，可以說是在我們今時的說話裡面，是對聖經的功用，我們信徒讀經的一個最精簡的解釋。我呢覺得那個和合本咧，雖然我哋背得好熟，但係咧喺現代中文譯本入邊咧，聖經嘅作用咧，佢用白話嚟講講得更清楚。你也記得你從小就明白聖經，就是能給你智慧，指引你藉著信基督耶穌而獲得拯救的那本書。所以我哋讀聖經咧，要明白係要咩強調其中嘅救恩。不是只是说我们是作为一种知识来读，我们是作为一种是引人归主得救的书来读。全部圣经是受上帝灵感而写的，这个原来的希利文的字大家都听过，意思是圣灵吹气而成的。有什么作用呢？是教导真理，指责谬误，糾正錯過錯，只是人生正路都有益處。所以這個就是聖經的四個主要的在我們的信仰上的功用，就是呢，是第一講給他聽教導真理，神是怎樣的；第二看到神的啟示，講到我們應當怎樣生活，是即有一個怎樣是去信。所以這裡是指責謬誤信仰，這個世界上有很多錯誤的信仰和觀念，這裡 是糾正它。第三是糾正人生的過錯，就是聖經裡面有律法告訴我們，譬如不可貪心，不可怎樣，不可奸淫，不可偷盜，不可作假見證陷害人，這些都是最後一個不可殺人，都是聖經是要糾正人類的很多的錯誤。然后呢，最后呢，不单单纠正，并且指示一条人生的正路讲给他们听。譬如我们知道神爱世人，叫一切信耶稣的都能不至灭亡，是反得永生，就是指示一条人生的路给我们行在神所祝福的路上。要使侍奉神的人得到充分的准备，能做各样的善事。我们读圣经呢，其实不是只是读一个知识，更重要的是在圣经里面我们得到充分的准备，是装备呢，来到怎样做各样的善事，是讨神喜悦美善的事。所以这句说话呢，可以说是提摩太后书里面的金句来的。如果保罗没有写下这句说话呢，我们对圣经的了解就不完全，就因为他写下了这句说话，是使我们明白我们信徒读经和圣经对我们的功效。最后呢，保罗就说我现在被挑战，他说好像一个是即是一个在罗马人那个是敬拜的仪式之中呢，是将个酒呢就淋在个祭坛上面。或者呢，是在猶太人的即有一個敬拜裏面呢，他們是將個祭牲的血呢是倒在那個祭壇上呢獻給神一樣。他說我離世的時候到了。我時時說這一段說話呢，曾經叫他做什麼，是安樂死。安樂死呢，不是說只有一個藉著藥物是能够是使到自己早啲是脱离痛苦离开世界，而是话呢，是当人喺人生当中点样能够面对死亡嘅时候，能够喺心入边有平安，觉得冇系枉活一世，并且呢系能够系可以用一个平安喜乐嘅心呢嚟到呢系面对神呢，呢度就有讲啦。
我现在被焦电，我离世的时候到了。他三样东西看回他都在心中是有平安。第一阵那美好的仗已经打过，他用三个比喻，人生呢好像在为真理而战，咁呢睇好似去打仗，而家咧打完仗啦，可以解甲归田，可以咧系能够安息啦。咁当跑嘅路已经跑尽，呢、这个当跑嘅路咧，可能系意思话咧系一条要行嘅路，更可能咧系只喺运动场上系竞赛啊，即系一个系要譬如田径跑啊咁样。保罗嘅信入边用咗好多当时系罗马人、希臘人所熟悉的運動的一些的術語，這裡是其中之一。他這裡就當跑的路，所以可能是說我在田徑場上、運動場上我要跑一個賽跑，然後呢我現在跑完了，所以呢我就在心裡面是很舒坦，我已經是跑完了，我已經盡力跑了，然後最後呢他是说到是信仰，我所信的道已经守住，即是那个是我应当要维护的真理呢，我已经是尽量做了。所以呢他现在是心里面是有平安，知道呢是有公义的冠冕为他存留，就是按照公义审判的主呢，到了那日要赐给我的，不但赐给我，也赐给凡爱慕他显现的人。所以现在他是等着是面对耶稣，然后他要从耶稣那里得着称赞，同主是属天的荣耀。所以呢是他一个是心中呢无限的舒坦，同埋呢是有平安咁样嚟到面对前面要发生的事。所以这里就给我们看到，又使到我想起上一次昨天我跟大家讲的那个诗歌呢，是之后一个是我要真诚那一首诗歌。其实这首诗歌呢虽然是近代的作品，是一个人是之后一个是写出来的、兰书写了很好的之后一个这半个诗歌的是怎样的来历。但是呢近代有一样呢很特别的，就是呢英国一个很出名的仲在世的音乐家叫做 John Rutter， 他为即我很多呢诗歌呢是来到编谱的这样。John Rutter 很喜欢这首歌，所以呢他是为这首歌呢是特别编了谱、这个就是在其中一个的是即我的 concert 上面是即我的那些人大演唱这一首的诗歌。我在这里呢是作为跟大家的分享，也作为呢这一次我们是可以说是读保罗的提摩太后书的一个的是、总结。保罗的真人生也是一个是真诚是向上爱主服务的人生。下个星期呢阿 Ken 和其他李长老、Isaac 他们会继续、带我们是看其他的新约余下的那一些的经文、
主祝福大家有一个美好的周末，上帝祝福我们，多谢。多谢林牧师，我不要客气，愿主祝福我们，用他的话语继续带领我们。